你为什么不接电话？你什么时候能成熟也别让人挺担心。嫁给我吧。我不答应。你受不了异地恋，于是就抢先替我做了决定，堵死我的路。有的路未必适合你。适不适合由我决定，你凭什么替我安排未来啊？你的未来里难道就不应该有我吗？ 现在跟我在这装什么失忆呢？我没装，我是真失忆。你知道我现在叫什么吗？你就管东管西的，你凭什么呀？老公可能会出轨。老婆，你别叫我老婆。毕秋姬，你知道你自己叫的人是谁吗？那个人现在可不在这儿。谁先回头是狗。死丫头，别以为我会去追你，门都没有。就不信你能撑过三秒。 2年前要不是我收留你，你早就无家可归了。我当初真是同情心泛滥，才会收留你这种没心没肺的家伙。你这是中暑了，要好好休息。嗯。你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我竟然没有意识到。虽然我不能还原我们相遇的每一个画面，但是这璀璨的灯光。 是我给你的流星雨。臭小子，失忆了还没有见一个德行。你要是想让我吻你，直接跟我说不就好了吗？搞得这么复杂干嘛？ 心保存。